我在合肥最后的希望，我合肥所有的医院我都看遍了。你想改成哪一块？鼻炎嘛，鼻涕逆流，然后呢，2个月前又有咽炎，还有就是我去年4月份住过一次院，今年4月份住过一次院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就是因为我咳嗽咳得停不下来，一咳3、4个小时停不下来。你为什么咳嗽？别人叫变性哮喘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了。没事。我在合肥看遍了，每个医院都看遍了。没事，一点问题都没有啊。因为我今年34了，一直吃药，我也没办法生孩子，所以我会的。也谢谢你给我加号啊，没事。还有不要焦虑，没关系。好，没事，3个字，对，做个锦鲤。